你也想需要我，想要跟你需要的是别人。不是在我，但是不是你所想的。你别跟我解释，我把酒，我给你让开。今后，我今晚总算看清你这个人了。你真正误会啊！我跟信聪只是。你念去，信聪，你叫我够真情面吗？ 那是信昌，我怎么叫伊临死？你别讲啊！蔡华，你老来不老？到这个需要，你敢是进来找伊的？不是蔡华，你听我解释。我不听你解释。蔡华，蔡华，是去去了啊，紧去啊！ 另外，熊爱章，伊嘛无要找我，伊嘛无要找我。林先生，信秋，信秋，哎。 是一个心肝两大的歹人，忘不掉，伊是一个歹人，啊我呢，我是一个好歹人，牵咧行戆查某，我恨，杨孔泰迄个对我所做的代志。 卖南坡啊，我算好你啊！来啦！这个人，你卖走！你是不是真的要离开我？你永远都不会回来我的身躯边啊！离婚偌战争，造成偌济危害，伤偌济人的心，你敢袂记啊？ 我无，我无袂记住，是我对不起，我对不起成就，我对不起做伙人，我唔过我安尼做，是因为我爱你。那不是啊，那是自私。对，你讲的对，那是我的自私。 我根本不在你的心，我算是给你做唯一的，是你，是给先生，我在你的目睭内是一个不守妇道的查某人，先生伊看袂起我这个亲生妈妈，我亏欠做伙人。 你生在人天生的对象，这是你后来的报应，我的报应，我的报应。
要走，创啥啦？啊，先请房间的总统好啊，你小过来看一下，啊，恁小的人哦，较早个讲好歹，歹，啊是倒一摆你唔着讲，我可能叫人改，阿要改拢歹啦，若要好哦，拆掉，啊，唔着免带啦，我就是我迄个十斤仔囝转来倒，你是了有袂讲啥？你讲你哥哥是十斤仔囝？ 哎，是你外口偷生的，不是十只囝无是啥。我甲你讲吼，有户口是囝，无户口嘛是囝。恁爸是爸，因爸也是爸啦。既然先生是我的亲生囝，我就一定爱将伊带到倒来住。你上我是莫带来倒来住，啊，若无阮两个逐工冤家相拍吼，咱厝的一礼拜啊总有一遍。姚总。 甲我的财产，遐尔啊多，着算讲话一半，互你开，你一世人也开袂完。你敢有差钱，倒倒来甲你分啊？你上好是甲全部财产留。啊，我自细汉甲伊冤家相拍，啊，即摆叫我叫伊是啥哥哥，我哪可能叫伊出嘴啦？你叫伊名，叫伊姓，就好啊。我猜话咧。 伊娶我的妻仔去做某，啊，我若叫伊一声哥哥，安尼我咪叫彩华叫阿嫂啊。但你叫彩华一声阿嫂是安怎心？是安怎心？我问你，林碧叫我江世文，哎，你要叫江世文啥物？讲袂出来哦。我的妻仔去用娶去做某。 我可会叫伊一声阿嫂，我哪有可能叫伊出嘴？伊也毋过性情是你的亲兄弟咧，你哪会当安尼逼人啊？就是亲兄弟才更加袂爽啦！你若叫性情转来住，啊伊逐工带彩华出出入入，我敢袂掠讲？但我搁再替你娶一个比彩华更加水的某，安尼会用无？你就算甲我娶一个世界小姐，我嘛赶快叫性情甲我笑。老总，但只要你甲性情好好。 伊敢会甲你笑？问题就是我不爱甲伊好好嘛，安尼就是你的问题啊，是你毋对呢。我自细汉到大汉，做过所有的代志，你嘛无讲一件对的啦，无差一件啦。老祖，你有爸爸一个面子好无啊？我有面子。 我家己都已经无面子啊，我是要面子通好你啦。你说爸爸甲你拜托啦，那呢唔免，我甲你拜托，我拜托你莫甲性情接转来住，安尼我也就感激，我也就尊重你。 那干脆我已经决定。 要让小小娶到倒来住，没歹势，咱爸仔囝清楚。
姚总，你敢有需要将话讲到遐尔硬？你若不信，你再试看。姚总，姚总。佩娇，我足想你住在这，因为你是一个真友好的新妇。自从你甲世文结婚开始，不管是秋萍的出现、世文离开林家，或者是盛昌对美国回来，你甲世文搁再和好。咱大家新妇这二十几年来，从来都唔捌歹面相看，这点我感觉足甘心。有你这个新妇，我感觉足欢喜。妈，也唔过，人生在世，总是有脚步打岔的时阵。你甲世文还未结婚之前所做的代志，我不用你怪你，也不过过去所做的代志，会改变未来的人生，这叫做水破路地难收回。过去我暗看世文甲秋萍的代志，你说世文跋倒踮在踮在恁林家徛起，想会到你嘛暗看你甲杨空台的代志。意思你即马留世文留袂掉，这都是咱大家心腹千算万算，唔代替一位。妈，是我对不起你，请你原谅我。咱大家心腹拢同款，拢做唔到代志，拢需要别人原谅。所以忏悔话你也唔免搁再讲，即马上解遗憾的，都是我的孙。昌达因为要甲秋萍做伙，无想要倒来我的身躯边，所以我甲所有的希望，拢寄托伫个信昌的身上。想袂到，即马信昌这个孙我也要失去。这叫做两面空空，到最后我身躯边一个孙也留袂掉。妈，是我害你有这种危害甲悲伤，请你原谅我。我袂怪你，因为这是我的命。妈，请你留落来。再给我一遍弥补的机会，让我好好的养好你，好不？你给我留下来，世文伊敢肯留下来？世文伊若唔留下来，伊敢要让我住在这？世文。我跟我妈要来吵啊！世文，你敢真正袂用住伫遮是？我会住伫遮，是为着盛昌。既然盛昌不是我的故乡，这间厝就无我徛起的所在啊！你甲照片有冲突？我从来都唔捌怨恨过，我真的希望你能回来我的身躯边。是安怎生出不是你的亲骨肉？这间厝都无你徛起的所在，
严苛，查某人做唔对代志，都真正无回头的机会是。免回头，嘛无法度回头。咱即马应该各人行各人的路。你一定要讲啊，像恁绝情似。这不是绝情，是咱有咱的责任。玉瑶，我即马应该专心专意，回去做聪大的爸爸。你嘛应该好好照顾星球。弥补伊失去的爱，这是咱做人父母的责任，对无？这二十几年来，我对你付出这么多的爱，到尾啊，嘛是一张卡。你的爱，我会放在心内。只是让我对你只有感谢，无一点仔怨恨。我希望我对你的感谢，会用减轻你的遗憾。其他的，我就无法度再予你啥。希望伫个未来的日子，你会好好保重你家己。阿妈，爸，信秋，吾妈是安怎？那得哭。因为我甲恁爸爸要搬回去啦。你要搬回去？是啦。敢讲，我毋是感觉亲情过了。恁对我甲妈妈就一点仔感情拢无啊？少，毋是对恁无感情，是咱无法度搁做一家人啦。是安怎无法度做一家人？因为你的亲亲爸爸会回来找你，伊无可能让我甲你做一家人啊！我无有可能伊管老爸啦！沈秋，你袂用讲这种话啦。虽然伊做过真侪歹代志，啊，不过伊一直对你真好。你袂用无承认伊是你的亲亲爸爸。爸，你是安怎叫我承认有可能是我的爸爸？是不是因为你想要赶紧？甲冲大伊团圆，就算我无等伊甲伊团圆，这所在我嘛感觉带袂对啦，是安怎带袂落去啦？因为我无要让伊继续做下去。八号公馆就要走，巧，真正是有巧，这是你一生中做过上巧的代志。我配合你的智慧，也可再见。想叫你来，出去！正秋，甲爸爸讲的，甲有说遐尼大声，你给我等你！你若无想要我甲你配水呢？上公卖讲你是我的爸爸。小秋，你袂用对你爸爸讲这款话。哈哈，我说不，你今麦踮咧圣像边头前讲这款话，我真正唔知要将你赶出去，也是要将你继续留踮遮。狗，你真正是狗，你真正是我一时中上解头疼的人物。公台，我无想要跟你一步来一步去。咱二十几年搭到老岁老弟，今嘛应该会用结束啊吼！是的，早就应该结束了。你有你早就已经输啊！当初你踮咧天台起啊做总经理的时阵，我一直靠你打伫咧总经理椅下骹。也毋过即卖，我毋若将你为总经理迄个位甲诱落来。而且，搁将你赶出去天才大门。踮咧事实上来讲，
你早就已经输啊！啊，若讲到家庭呢，较早你一手咱培养，一手牵性枪，家庭美满，私人幸福。哼，也毋过即马你只项嘛输啊，而且是永远的输，因为培养甲性枪，定是我的母子。你干什么？我不是你的后事，我嘛不是你阿东的物件。姓邱，有空台，你是讲你赢了？你走。虽然讲天灾起啊，今嘛在迄个手头，啊，不过只是硬的，要连对下人落地啊，还阁真歹讲。所以这事也是。你不一定是啊！啊，讲到家庭，你已经输得真凄惨了。伊有妈妈，伊根本就无什么话。有公台，你想讲你证明我的心声，你就法度得到我妈妈是无？你赶快去做，你家己别个，无法度爱看生存。伊就想要死死，伊家己真变小，伊根本无想要甲你这个查甫人有任何的关系。天祥，你莫再讲啊！我是要让你知影，我是要让你知影。那不是阮爸爸，去把阮妈妈救回来。我妈早就给你逼死啊！爸爸，你踮在我面头前叫江世文爸爸，无不对，伊才是我的爸爸。陆公台，你想讲，你已经得到我这好事？你赶快，我得到你的家，所以我讲你输啊，是我决定你输，是我决定你输，你知道吗？湘秋，你是我的亲生子，我是你的爸爸呢，你敢知呀？当初你妈妈要生你的时阵。是我送你妈妈去病院的，我一直收了你妈妈的身躯边，照顾伊巴肚内底的你。啊，若讲细份的，你妈妈在生你的时阵，伊刷点的你手边的身躯边，你照顾你手边。有口袋，你有病狗，在我身上的时阵，细份伊都陪在我的身躯边。圣上出事，纪念头一个人就是世文。世文，世文，你头家有世文呀？你来无甲圣上讲，当初是谁送你去病院？我带你去办手术，是我带你去查房的呢。啊，若江世文呢？江世文差点陪我陪你，你敢袂记呢？我，圣上。这件代志，敢是真实的？真实的，因为伫个时阵，恁秋萍阿姨嘛当要生重大，我袂用无过去甲照顾。青青，我做你的爸爸，有真多为难的时阵，啊，不过我拢尽我的能力。去尽着一个做爸爸的责任，今仔想起来，我嘛应该要感谢你的亲生爸爸，伊确实对你真好。我想，这应该就是爸囝连心的关系。小乔，
这些话，都是为江世文清水讲出来的。你敢不要记得你细汉的时阵，你见别个姚总的冤家，我当起你的厝阿姚总，伊也唔过我，我嘛唔过你。 你应该知影，我是我娘，听小你哦。你伤害阮妈妈，你伤害江家林家两家伙，你害我的家庭，有可能计算的，你害所有人，我还比死更加艰苦。有讲台。 我忘乎，就算我以前你对我讲我忘乎你，小强，虽然我伤害所有人，也唔过嘛，赶快当弥补所有人。我今日来就是要带你阿公妈妈都返去，我好好照顾你，好好疼惜你，我亏欠你的爱。 我保证，我保证，我的家被害你。莫思维，你听我的，不是，不是真，是我。你那是没弥补，是没忏悔。 提你的命来。 敢不只是来看我死啊！我就是要，今晚就把你打死！我想要，叫你在这世界消失！小秋，你不应该对伊讲这款话啊！佫看安怎讲，伊嘛是你的亲生爸爸。 亲生爸爸，人活在这世界，因为有妈妈，所以人的性命有阻碍；因为有爸爸，所以人的性命。 有重要，不过我，我因为有你这个爸爸，我的性命变作下流，变作垃圾。不是，我讲干枯，你知影无？小秋，我不是你讲的，我下流垃圾的人。 我的痛苦你敢知影？小秋，你是我的囝，你就应该给我一个机会跟你斗阵，你敢给我了解你爸爸到底是什么款的人？不是爹，要将你开嘴合嘴的跟我骂，跟我侮辱，我是跟你学的，你不是开嘴合嘴，拢在跟你骂。 努力干了没有？小秋，好啊！我不想再看到你，我以为这是我最后一次，你才看到你。我如果后悔，我唔能跟你不了，跟你对说。天桥。 小秋，你一定让我回，你永远是我的好姐。洪太，小秋若是无法度接受你是伊的爸爸，假使你若是要因母仔囝登记你的身躯边。
我苦劝你，好好反省自己，好好做，慢慢来。安尼配合甲成长，才有可能接受你。刚才问，你是嘛是来乞求我，不是来这里搞看水啊？我是真心苦劝你，多谢你的好意。别走，紧走，卖店才死伫你店。就算别走，嘛是你走。家是我的厝，你凭什么伫遮挂我的人？哎呦，你哪会赶我走嘞？因两个店要吃，你不赶伊走，你竟然赶我走？我是恁阿公呢。你出去！想讲你是我的阿公，你出去！只要你躲到我的身躯边，我相信信雄一定会认我这个爸爸。是噶，咱就当规家伙仔团圆，咱就当享受天伦啊！不可能，我一世人永远都不可能跟你做伙。如果是不可能，敢不敢你给我想要跟江西妹做阿公保险？你跟我讲，我跟我妈先回去啊。师傅，妈，妈，该讲的我拢已经跟你讲啊。你想要讲的，我嘛拢了解。你是我的媳妇，我会记在心肝内。你家己都爱保重，妈，师母，师母，三妹认错，以后别搁再多等来。你是蛮应该做的，是要面对你自己的未来。你讲我，因为我是你后半世人唯一的爱，唯一的人。你出力，我恨你，我永远都不会看到你，我甘愿孤单一个人。危险中生，我嘛不跟你做伙。是安怎？是安怎？你永远都无法度将江世文放过去。是安怎？你永远无法度接受我对你的爱？你是我一世人最大的黑板，因为你是这个人世间最黑洞的黑马。金川啊，你无带无一些拖金大裤。你看这，你敢会感觉咱这间厝有欠酸的无？敢有？还是欠啥？银阿虾嘛。娘哦，咱两个老的哦，一日就叫要抱孙啊。是讲乔万甲富美嘛结婚一段时间啊，啊富美一直拢无消息，我嘛就着急。这啊，拢爱怪你啊。我这边哪有怪过？当初啊，你也莫害羞甲跋倒，害跋倒内底囡仔漏掉去，
己嘛囡仔，嘛特别多谢，敢毋是？你莫伫我面头前阁讲迄个查某啦！啊，代志都已经过去，啊，无是要安那？你要甲我算账了？啊，你着叫富裕哦，说一个村我抱啊！你嘛知影哦，我即卖已经是观察软一半的人。刚刚你着爱我一世人哦，无准通抱啊，带着个遗憾离开这个世间咯。好，我才叫富裕哦，紧生一个孙，互你抱啦。爸妈，哎，老早，老早呢？几点啊？老早。无紧啦，咱哦困了吧，身体若够好用哦，安尼哦才会较紧有心啦。有心，是啊，你甲乔万哦已经结婚一段时间啦，阿妈应该爱紧生一个囡仔。我才不爱生嘞，何必啊？咱查某人哦，结婚都爱靠翁，啊，若食老翁未靠的，咱都爱靠囝呢。妈，即摆拢什么时代啊？那阮即摆少年人哦。拢流行卖生囝，做一个顶客主。你是在讲啥啊？我不管今麦外口的少年人是安怎想啦，你嫁入阮吴家吼，你就要替我生一个孙，传宗接代啊。爸，你意思是，恁将我娶入门，是要将我当作生婴的工具？查某人唔生囡啦，算什么查某人？爸，你敢知啊？即卖科学家吼咧研究，嘛要让查甫人会当生囡啊！啊，金川啊，我来讲。虎威，爸爸唔是这個意思，阮两个哦是急要抱孙，所以吼才会跟你讲这话。虎威，你听妈讲，咱查甫人哦。中期尾，也是爱成男玉女。妈，你嘛是受过高等教育的人，恁的观念吼，应该较开通的。虎妹，食老若无靠囝，啊无食老是要安怎？靠家己啊。嗯，你有听着？伊的意思是讲啊，咱就爱家己靠家己啊。虎妹，妈。即卖电视新闻常常咧报，有偌济囝儿是说无友好老爸老母，将爸母当的唔管，敢讲你拢唔惊？袂啦，只要吼咱做老母的人吼，自细汉咱就加一寡爱心甲耐心教这个囡仔，这囡仔若大汉了吼，绝对会友好嘛，袂变歹。好啦，就算讲囡仔大汉袂变歹，到时我已经变成一个黄脸婆。无听到，连翁的心也抓袂掉，安尼有啥物路用？变哪会啦？妈，你嘛知影，查某人哦，上惊生囡仔，囡仔生落哦，身材就变形，变到骨老骨歹，到时哦，就真正是变成一个黄脸婆。查甫人哪会搁会爱咱呢？当然向我发展啊！虎妹，啊，你的意思？你不爱信用，妈，我甲乔万哦结婚无偌久，我无想要最近就生一个囡仔，破坏我甲伊的生活。我想要加享受一下我甲伊的恩爱。虎妹，妈，卖阁讲啊，我暂时无想要生囝，我出去一下。爸，我出去一下。这就是你一心一意想要娶你们的好媳妇啊！我蛮想讲，虎妹是伫日本大汉的，应该是甲日本查某同款温柔体贴。我咪来知影讲，伊嫁来咱岛怎啊变样？到今麦日本查某，不比古早日本查某啦！你今麦知影吼，后悔未有啊啦！不行的，我一定要找一个机会，我会甲虎妹讲。叫伊哦，替咱娘家生一个孙啊！嗯，总
是海阔，爱袂着。